这个新版的止鼾牙套，我已经实际使用了1周以上，就直接给大家看看我实际使用的效果如何。好久不见，我是力，相信有不少跟我一样会打呼的观众都应该有看过我这一支止鼾神器的影片吧？那时候我总共实测了4种止鼾用品，分别是吸舌式、鼻塞式、牙套式、头戴式。当时觉得牙套式跟头戴式是比较有效的，但是牙套式的有点戴不住，所以我最后选择了头戴式是最有效的。当然每个人打呼状况不同啊，所以不是适用每一个人，就包含我自己也是。在2年后的今天，又是变更胖了不少，所以后来我在用头戴式的时候，几乎完全没有效果了，甚至有出现因为我的呼吸道被舌根堵住，导致空气没办法从鼻子出来，嘴巴也因为头戴式紧闭的关系，导致我完全没有办法正常呼吸哦。讲起来虽然是挺好笑的但实际上是蛮可怕的，有可能会因为睡眠呼吸中止高爆睡就去了。所以在各种烦恼下，我就想说来搜寻看看有没有新的止鼾神器，还真的被我搜寻到了，就是这个最新版的止鼾牙套。那它跟旧版的止鼾牙套差别在哪里？新版的这个止鼾牙套它是可调节式。之前我说过，打呼的原因多半都是因为舌后跟塌陷，导致呼吸道受挤压，呼吸时软腭跟舌根的震动产生的声音。所以要解决的方式就是让舌根不要塌陷。之前的止鼾牙套是不可调节的，那每个人的舌根塌陷情况不同，有的人比较轻微，所以用一般的止鼾牙套也许有效。像我舌根塌陷比较严重，现在又比较肥胖，用一般的牙套就一样会有塌陷的情况，所以就需要这个最新版可调节式的止鼾牙套。这牙套它可以调节成佩戴的时候让下颚更突出，呈现这样的情况，让舌根不会塌陷。那依照这个原理呢，我相信它绝对是有效的。但在睡觉的时候能不能戴得住，就要试试看。它这边注意事项有写说，使用止鼾牙套可能会导致牙齿酸痛、下颚关节疼痛。那一般在使用1到2周后以上的情况就会减轻直至消失。再来就是本产品非医疗器材，不具有任何医疗效果。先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止鼾牙套并不是业配，只是因为我的打呼真的非常的严重，所以就想说再来试试看有没有可以防止打呼的方式，才找到这个。所以我用非常客观的评比。我之前评那4个止鼾牙套，我觉得有点尝试的不够久。那这次这个呢，我会实际上戴1个礼拜来试试看它的效果，再来跟大家分享。那我们就先去咬膜吧。那咬膜之前呢，一定要记得先去刷牙，冲热水，弄热咬空哥。OK， 完成。大家可以看有我牙齿的形状。这个是我咬合后出来的效果，大家可以看，上面是我的齿痕。我现在这个是可调节式的，它可以这样调节，可以这样，有没有？现在下颚是比较突出的，我把它调节成一个适合我咬的好的。好，现在这个呢是比较适合我现在咬的，上颚的位置在这，下颚的位置在这。我可以看我后面。这样咬合之后，在呼吸的时候就比较不会因为塌陷然后堵塞去导致打呼。我可以确定这应该是有效果，但是戴不戴得住又是另外一回事了。所以呢，我们就实际实测1个礼拜看它的效果到底怎么样。那一样在给大家看实测之前，先给大家看一下我平常睡觉时打呼的声音。大家可能没有觉得很大声，其实我的情况已经比较偏向是稍微有点堵住了，已经是呈现一种吸气后然后气吐不出来的感觉。那这个新版的止鼾牙套，我已经实际使用了1周以上，就直接给大家看看我实际使用的效果如何。在第1次戴的时候其实前面一开始都不错，大家听到那个比较大声的是呼吸声，其实是完全没有堵住哦，但实际上是戴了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就掉，所以我人也跟着醒了。那我们再看看下一次。
这一次大概在我睡着没多久，5、6分钟而已吧，牙套就掉了。牙套掉了之后，我就开始打呼，所以大家可以听到非常的大声。由此可见，牙套一定有效。但戴不戴得住又是另外一回事啦。其实我前后测试了很多次，但多半都是在熟睡没多久就掉了，顶多大概撑半小时吧。后来我仔细看了一下说明书，上面写说侧睡比较不会掉，所以我又再试了侧睡，一样给大家看看。这一次就戴比较久的，应该有超过1个小时吧，但后来还是因为翻身的时候就掉了。那除了拍摄这几次啊，我其实晚上睡觉都是有戴着的，但目前还没有成功戴到早上起床过，都是睡一睡就掉了，最多可能2、3小时吧。我有一次是比较夸张，因为戴着牙套嘛，它会一直流口水，然后我睡的过程中口水就一直累积着，结果我一翻身，口水直接灌到喉咙里面，然后就开始咳这样。那至于牙齿的不舒适感，我是觉得还好啦，可能也因为没有戴到非常的久。总之，我觉得如果你是想要止鼾的人，它是绝对可行的东西，但是它没有办法像是你专门去牙科定制的牙套那样，可以稳定的完整带着睡眠。也许每个人不同啊，但至少我目前为止是还没有带着它撑到早上过。这个东西我是在某宝上买的，一个大概是1000出台币左右，不算便宜也不算贵。总之，如果有兴趣的人可以去买来试试看喽。